高架匝道下，氢气筒槽冒出熊熊火光。用燃料还是嘣，个来个嘣嘣嘣嘣，爆炸。个有迄气体的声，嗖嗖叫足大声。凌晨0点刚过，一辆满载氢气的槽车行经国道彰化系统交流道，从国道3号南下要汇入国道1号时，失控擦撞护栏。车头以及车的底盘，是遗留在国道上方，那只有车斗后方装载的头是掉落在国道下方。筒槽从20公尺高的匝道掉落、破裂、爆炸，引发大火，1-2公里外都能听到巨大声响。将明显的火光扑灭之后，接下来就是控制它泄漏的浓度，使用炮塔以及苗子持续的针对车体的槽体进行降温。37岁的蔡姓驾驶当场被抛出车外，消防人员在国道下方发现他已经明显死亡，整起车祸原因还有待警方进一步调查。大爱新闻彰化综合报道。就怕车子。